其实我最不会介绍的就是我自己。一介绍我自己的时候，我就不知道该介绍自己什么。那我是北京人，其实为什么练武术呢？是因为我爸爸练武术，我爷爷练武术，我太爷爷练武术，我太爷爷的爷爷也练武术，所以没有办法，我是被逼无奈练武术。可能在我的身体里有那种练武术人的这种传统的这种血液和精神吧。也好，我家以前也出了几代的武状元，我不知道你明不明白武状元。所以可能潜移默化的就对武术有一种亲密感。1980年的时候，我就到了北京武术队，去练武术了。大概在这个整个的运动生涯里面，一直到我退役，也就是20年。当然，如果没有运动队这一段难忘的武术生涯的话，我想我也不会有今天的这样的成就。因为在运动队的时候，尤其是北京武术队，他们的那种训练运动员的那种坚韧不拔的那种意志和对于专业武术训练身体协调性的那种方法跟技巧，我觉得是没得说的。所以，我很沾北京武术队的光，所以才能到达今天这样的成就。而且，也恰恰是因为北京武术队，我才能够走进演艺圈。1995年，那个时候，少林寺的导演张鑫炎导演，他去我们北京武术队，就跟我的教练就问，因为他们拍少林寺的时候已经很熟了，就是李连杰的师傅，他们已经认识，就说喂，有没有新人可以介绍来拍戏啊？那个时候我们正在训练，要替北京、替国家要打比赛，所以呢，那天很奇怪，就是忽然间觉得教练对我们很仁慈，就是说你们出去跑步，然后可以休息了，就没有让我们见到导演。那就导演呢就没有挑上所有的人，然后在中国走了一圈之后又回到北京队，就对教练说：喂，你不要那么吝啬啦，有没有人介绍认识一下啦？然后呢，我的另外的一个师哥也算是教练，他就一不小心多说了一句话，他说：哎，吴京还可以呀。当时我的教练就盯着我那个师哥，就是这样。我想他的内心的 OS 应该是多事，叫吴京来吧。结果来了之后就拍了这部戏。所以我觉得有的时候人的一生的命运会是在可能一个不起眼的一个人，可能是一个很小的环境，可能是一个很平凡的空间里面，因为某一句话，因为某一件事，很平凡的一件小事，就会改变一个人一生大的命运。然后我记得就是当我去拍戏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还不知道我会去拍电影，然后还要准备去比赛。忽然间就好像11年前的这个时候，下午训练完，教练对我说：喂，过来，干嘛？明天去拍电影。啊，拍什么电影啊？别管了，到那个时候你就知道了。哦。第二天我就背着一个包，几件衣服就去拍电影。一到那边，那时候还叫导演叫老师，
不知道叫导演还是叫老师，叫张老师。然后张导演对我说：“一会儿你要去剃头，剃头，剃什么头啊？青装啊，前面要是光的，后面是辫子。哦，那我演谁啊？你演男主角啊？哦，我什么都不知道，所以就懵懵懂懂就拍了这第一部戏。”其实 SPL 杀破狼这部戏是当初我的老板巴叔和 Paco 想为了向观众介绍我来投资的这部戏。那其实我也是很模模糊糊的我就演了一个坏人，我就演了一个杀手，演了一个很残忍的杀手。后来包括演的时候，也只是跟导演现场沟通，我怎么可以更加凶狠呢？怎么可以更变态呀？怎么可以更残忍呢？好像观众都会觉得我以前拍了很多的全是好人啊，阳光小子啊，宗师啊，大侠呀。其实我以前也演过坏人，演过一个可爱的一个杀手，这样，但是比较可爱的杀手，好像这个杀手不太冷。其实我觉得演好人坏人无所谓，因为，我这个人是比较享受戏里面的那种人生的那种演员。那无论角色好与坏，只要能够让我过瘾，能够让我体验一种新的不同的人生，体验一种新的一个表演的一个方法，一个技巧，一个新的角色的心理状态，我就很满足。杀我呀！如果你喜欢吃米饭，我让你10年都吃米饭，你会不会腻呢？所以就现在有的时候有一些导演或制作人或者记者问我，吴京，你现在最想演什么样的角色？我会跟他讲，我说我想演一个傻子，或演一个神经病，或想演一个更变态的人。因为如果你不停地让我重复以前的那种小子啊、大侠呀这些东西，没有新的突破，所以没有意思。我喜欢挑战。Action！我觉得叶伟信导演，他在拍戏的时候，他的状态，当他作为一个导演的时候，我觉得他就是一个变态的书生，有一点变态，因为我们在戏里面都是在尽量的在去想，尤其我这个角色，怎么才能够更残忍、更变态，所以他想的东西都是，我为什么说他变态的书生？他想的东西都是很变态的，加在我身上的。其实还有一些更残忍的一些、更没有人情的一些细节，但是因为怕太残忍了，所以就没有用。我跟导演在现场沟通的时候，我觉得完全是凭感觉。他是一个不是很张扬、很内敛的一个，而且是很有修养的这么一个书生来的，所以，他的习惯也是，就是这雷明了啊，完全是一种感觉，是一种眼神的交流，所以我跟他之间沟通就是看着他明了，明白就是明白，不明白就是不明白，就是这么简单而已，不用讲太多，就是一个每个人对自己的人生观的一个认同，看看能不能大家找到一个共同点，一个平衡点，大家就有一个心理的交流。所以跟他沟通的时候，明白就是明白，不明白就是不明白。所以当他跟我说这场戏，这少少變態啦，明唔明？明 ，OK 明。
完全是感觉。其实我跟洪金宝大哥，其实我应该叫他叔叔了。他的儿子跟我一样大，我很尊重他。我真的是看着他的电影长大的。那而恰恰相反呢，我在跟洪大哥合作的时候，我没有去聊武术，也没有聊别的东西，而是讲，他会跟我讲他以前拍电影的一些经验，一些曾经发生过的事情，笑话也好，悲剧也好，真实的惨剧也好，中间的发生的争执也好，欢笑也好，他跟我讲了很多他在这个电影的里面他经历的事情，让我能够更了解电影这一行里会出现的事情。我觉得这些经验才是更难能可贵的东西，所以我从身上呢更学到了一些这样的东西。而且我觉得洪大哥对我觉得像对一个侄子一样，就对一个世侄这样，他把我当成一个他儿子的好朋友。有的时候我们在现场闲下来的时候会讲一讲高尔夫啊，会讲一些很温暖、很家庭式的一些东西。这种东西更可能不像你们所想象的那样，哇，碰到大哥了是不是应该啪啪啪啪啪打几下？不是，而是很温暖、很温馨的家庭式的话题。所以这种东西让我更感动。其实 SPL 是他写的是一个就是在父亲节发生的一个故事。其实之前呢有一段戏是为什么我会跟洪金宝大哥在一起，就是其实在以前的时候那把刀就是洪金宝大哥送给我的刀，我是跟着他，我把他当成我的父亲，他把我当成他的儿子，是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你说这部戏这个杀破狼里面洪大哥演的是好人还是坏人呢？在父亲节他被拉进警察局，那你说我是好人是坏人呢？我的爸爸被拉进警察局，我用我的方式是去救他而已，只不过我的方式对于大众来讲是错误的，是杀人，但是我为了救我的父亲我才这样的。所以我也是一个蛮可悲的人物，但是因为之前因为一些原因有一段戏没有讲，所以在戏里面我基本上是当他是我的爸爸。那就是当时好像是叶伟信导演说的吧，那你们两个都会打，你吴京练了20几年，你甄子丹练了30几年，你们打了，看谁打到谁了，所以就觉得哎，不如试一下。首先我觉得这种精神是非常好的，就是为了一部戏可以去付出，因为可能会随时会被打到，而且是我们真的被打到了，相互的有打到。45秒蛮难的，说实话蛮难的，因为大家没有套过招，而面前有一个对手都是练了几十年的人，你去用刀去捅他，他用棍去挡开你，再来打你的时候，这种感觉真的像决斗。反而这样的戏是非常非常的累的，它不像如果套好招的话，大家可以偷鸡嘛，可以想哎，反正手到那边就可以了，不用看就好了。但是拍这个镜头的时候，你必须要留意对方眼睛、肩、肘、胯、膝盖、脚，你要留意对方所有的东西，所以就真的像实战一样，因为你不知道对方会随时出什么样的招，所以这个比较累，比较难一点。那我跟甄子丹大哥都有相互中招，但还是像刚才我讲的那一点，就是大家对这个电影的这种追求
肯牺牲、肯付出，我觉得是非常难能可贵的，而且大家也都对彼此放心，不会故意划伤你的脸这样，所以而且我想这个其实也很容易啦，就是真正要打到你的时候，我们凭着这几十年的功底都会能够收手的，也不会伤到对方。但是这场戏当时拍出来之后，我还不知道会不会好看。那后来没想到观众觉得这是最好看的一场戏，我也觉得蛮开心的。整个这场戏拍了3天半，很快，没有说特别故意的。我跟甄子丹大哥不会说好像很难沟通这个样子，就是大家有什么建议都拿出来，大家有什么好的 idea 都拿出来，那让叶导演去选择，觉得哪一种好，然后没有什么觉得很顺其自然，只是可能是因为大家因为都是练武术的，所以可能那种心理节奏啊和对武术的那种理解啊，可能大家都是相同的，所以我没有觉得很难沟通，也没有说去想，喂，我们俩比一比看谁强，不是的，因为我们现在是演员，我们不是格斗家，我们现在要在镜头前面表现出来的东西让观众觉得是真实的，是一种享受就好了，不用说一定要啪啪我要打到你，你要打到我，不会的。而且我跟他之间打的时候彼此都会放心，因为起码练武术的人都会注重武德，那他也会放心，就是我不会故意打到他的脸，他也不会，我也放心他不会故意打到我的脸这样，所以我们之间那种合作是很水到渠成、顺其自然的，也是。所以你要注意对方的眼睛，盯住对方的眼睛，留意他的肩膀啊，因为一动的时候会这样，腰啊、手肘、膝盖、脚，所以因为小小的一个动作，你就会有反应，才能够留意到对方他要攻击的部位，他要出的招是什么样，他要走的路线是什么样，所以一定要全身心的集中，因为起码虽然棍刀都是假的，但是打起来都会痛的。所以其实你无论看对方眼睛、肩膀、膝盖、腰、腿、脚都好，不是刻意的去留意对方，而是一个整体的感觉、整体的概念。你的对手在我的前面，其实可能是没有视线的，可能也是有视线的。他只要一动，可能他的脚不在你的视线里面，但他一动，你就会有感觉，等于就是你看到了就是看到了，你没看到就是没看到，你没感觉到就是没有感觉到，完全是一种凭本能、凭直觉的去打。真正的功夫跟电影里的功夫有什么分别啊？其实可以说没有分别，也可以说分别很大。为什么呢？是因为你要说分别，在电影里的功夫是要让观众觉得我做出来的样子可以一拳打死人，真实的功夫是我不用做样子，但是我真的可以一拳打死人。一个是要表现给观众看的，一个是不用表现给观众看的。所以因为拍电影的时候我不可能真的一拳把我的对手打死嘛，如果这个就不是拍电影了，这个是决斗。但是你如果没有真的能一拳打到人的这个能力，你也就做不到能够做出这个样子让观众信你一拳能够打到人。所以这个是相辅相成的，你说可以说它是完全不同的，一个是真，一个是假。
但是没有这份真，你就做不到这份假。我觉得是动作，因为动作嘛，其实就是肢体语言。我的每一刀、每一拳、每一脚、每一个眼神，可能都代表一种情绪。可能对于我这个角色里面来，代表的是凶狠，但是我凶狠的背后，可能有一种更多的一种东西，也是一种语言，一种情绪，所以不用讲，而且我觉得是动作，尤其功夫是没有国界的，它是一个非常国际性的一个东西。这一拳这一脚打出去，观众觉得是带着感情打出去的，踢出去的就够了，能让观众知道我这一脚是要干什么，那我已经成功了。观众他能够理解，我就成功了嘛。给你拍3个月就好了。看，3个月够吗？《杀破狼》这部戏其实是一部中文电影，或者但是为什么很多的外国朋友他们都看得明白，而且觉得很好？我觉得首先，虽然语言是有国界的，比如说普通话呀、广东话、英语啊、西班牙语啊这样，但是作为动作来讲是没有国界的，因为作为我们动作演员来讲，其实我们的每一拳、每一脚、每一刀，都是带着一种感情去出去的，而不是只是为了打而打。那我想，如果我出刀的目的，我出脚的动机，我出拳的这个方式，观众觉得他知道我为什么这样去打，我为什么要打，观众已经能够明白的话，作为我们动作演员，那就说明我们的文戏也是比较到家的。那同时，动作无论其实你的每一个动作都代表了一种感情、一种情绪。如果观众能明白的话，我想我们作为演员的目的也就达到了。